星星的毛毛。哇，这里张根手，这里草皮上有没有两只？你知道你那个金蚊子在吵架吗？心情不好了。你看，他在那里玩呢。没有。那是金刚吗？有，还没跟你讲。他们好像是跟大佛谈老虎。真的？对啊。可以进去。是说要过来谈，就是那个金刚。我想说，他的马是金刚。你这是你的，我是你要不要？上面还让我飞。